俗话说得好，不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。老祖宗传下来的话里，藏着先人的经验和哲理，句句真言，道破人性，值得收藏。老祖宗留给我们的50句话，道尽人生百态，句句都是财富。戒米不戒柴，戒衣不戒鞋，戒米是救济人，是为自己积福，所以一般人都不会拒绝。但是柴遍地都是，只要自己肯努力，都能去打柴。古人救穷，但是不救懒。不戒鞋，是因为每个人的尺码都不一样，很难找到合脚的。加上鞋子要走路，给人弄脏弄破了也不好还。不怕红脸关公，就怕抿嘴菩萨。像红脸关公那样性情耿直的人好对付，假装慈善的抿嘴菩萨最难缠。不怕来直的，就怕来阴的。阎王好见，小鬼难缠，也是一样的意思。不做中人不做保，一生一世无烦恼；不做中间人，不给别人做担保，一生不会有烦恼缠身。做中间人，一定是两边都认识，都是朋友。不出事还好，出了事情两面不讨好，都会怪罪在你身上。到头来事情砸了，朋友也没了。菜里虫，菜里死。盗墓的一般死在墓穴里，水盗一般死在水里。在哪里办坏事，一般就会在哪里送命。柴米夫妻，酒肉朋友和亲戚。夫妻之间是柴米油盐，朋友之间是吃吃喝喝，亲戚之间离不开礼品点心。最亲密的关系往往更加朴实真实。成人不自在，自在不成人。那些想有作为的人一般都不自在，不能由着自己的性子来。天天自在逍遥，一般成不了什么事儿。想要成大事，就得忍常人不能忍。吃蒜不吃姜，姜和姜谐音，是说不能吃别人的激将法，一上头就容易出祸事。吃人家的饭，看人家的脸，端人家的碗，受人家的管。在生活上依靠别人，那就得服从别人的约束。经济大权决定话语权，想要不被人管，就得自力更生。年轻人不听父母的话，但是在经济上却依赖父母，这就不厚道了。慈不长兵，义不长财。仁慈心软的人不能带领军队，义气为先的人不能掌管财权。战场生死攸关，关键时刻不能妇人之仁，否则只能满盘皆输，输掉更多人的性命。所以将帅必须要狠得下心，打人不打脸，骂人不揭短，和别人发生矛盾，不要戳别人痛处，一时痛快，贻害无穷。控制情绪，才能和气生财。大富由命，小富由勤。一个人能不能大富大贵，是上天注定的；一个人能否小康，是靠个人努力得来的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踏踏实实，清清白白，做好自己的事就够了。宁拆十座庙，不毁一门亲。拆散别人的婚姻是很糟糕的事情，比得罪神明还要恶劣。庙拆了还能盖，神明也会宽恕众人，但是毁了一家的婚，就毁了3代的幸福。父母伤身，夫妻离散，子女被牵连，这其中的过失无法弥补。贫居闹市无人问，富在深山有远亲。人要是穷了，在闹市也没人上门；人要是富了，住在深山里也有人巴结奉承。世态炎凉，自古如此。亲兄弟明算账，亲人之间最不能欠的就是经济债。亲如兄弟，也要把账摆在明面上。只有把账目算明白了，才能有助于缓解家庭经济纠纷，缓解成员关系，促进长期合作。儿孙自有儿孙福，莫与儿孙做马牛。有很多的家长拼命工作，为孩子攒家底，担心孩子不会做饭，没有好工作，没有好对象。其实后代子孙有自己的福气，他们需要对自己的生活负责。做长辈的不用给他们当牛做马，过度操劳。斗米养恩，担米养仇。一个人饥寒交迫的时候，给他1斗米，他会感恩不尽。但是如果继续给他米，他就会觉得理所当然了。1斗米不够，2斗米不够，1担米还是不够。善良一定要有度，对于不思进取、只会索要的人，请及时收起你的善良。般般皆会，件件不精。一个人的精力是有限的，
有些人就是什么都想做，但是什么都做不成，沉淀下去才是唯一的出路。遍地是黄金，一分本事一分银，这个世界上处处都是机遇，关键是看你有没有本事。有1分的本事，就吃1分的饭。智不可使尽，福不可享尽，便宜不可占尽，聪明不可用尽，盛极必衰，乐极生悲。人生最忌讳的就是求圆满，事情一旦走到顶端，就会朝相反的方向发展。凡事不能太满，花未全开，月未全圆，才是人生最美好的境界。太上养神，其次养形。现代人养生的法子多种多样，却忘了真正的养生是养心。季羡林也曾说过自己的养生之道：不锻炼，不挑食，不嘀咕。养心比养身重要的多。保持豁达的心胸，不郁闷，不烦躁，心情平静，自然可以延年益寿。相逢好似初相识，到老终无怨恨心。第一次认识的时候都很谨慎，很礼貌，慢慢熟识了，就开始放肆，忘记分寸，突破界限。亲密无间的人最容易彼此伤害，再好的关系也要懂得分寸和界限。不聋不瞎，不配当家。一个人如果不能做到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那就不能做那个当家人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缺点，如果没有容人之量，那只能陷入无休止的计较中。很多事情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才能留下别人生存的余地。人善人欺天不欺，人有善念，天必佑之，福禄随之，众神畏之，众邪远之，众人成之。善恶到头终有报，只争来早与来迟。作恶一时嚣张，终究会有报应。天道无亲，常与善人。一个人有善心，有善行，那么老天爷一定不会亏待他。一瓶子水不响，半瓶子水晃荡，瓶中装满水晃不响，装半瓶水时一晃就响。真正有学问的人一般不喜欢夸耀自己，浅薄的人总是爱显示自己。山不言自高，海不言自深。保持谦逊低调，才能赢得别人的尊重，才能不断完善进步。吃过黄连才知糖甜，幸福是个比较级，而且是天生的比较级。有黄连的衬托，才有糖的甘甜。有过艰苦的体验，才能感受到如今的幸福。知足常乐，毕竟比上不足，比下有余。外人看戏何曾见，都是随人说长短，内行看门道，外行看热闹。很多外行人根本看不出什么道道，只能识人牙慧，人云亦云，最后变得面目全非。说话办事要有独立思考的能力，有主见，不盲从，这样才能少交智商税。待你父母12两，儿孙还你1整斤。一个人如何对待自己的父母，将来孩子就会如何对待他自己。一个人在孝养父母之时，自己的儿女也看在眼里，孩子是通过父母的行动懂得孝的。一个家庭里，如果父母孝顺老人，那么孩子就会孝顺父母，一家人就能和和美美。能大能小是条龙，能大不小是条虫。真正的大丈夫，能屈能伸，能生能隐，拿得起放得下。如果只能接受成功，却接受不了失败，那他的人生就像虫子一样，这辈子都不会有什么成就。知音说与知音听，不是知音莫语谈。对于知己的朋友，可以敞开心扉，无话不谈。但对于不了解你的人，不管你对他说多少话，都是在对牛弹琴。与其浪费口舌，还不如一开始就不说。君子约言，小人先言。君子谨慎说话，说到做到；小人妄言妄语，说到做不到。说话之前，先想一想，如果事情做不到，千万不要许下承诺，将来自己难堪，还耽误别人的事情。吹牛夸口的人常一时痛快，最后身边的朋友一个都留不住。萧行者能无为奸，而不能令狗无吠也。战国策韩策示意，走夜路的人尽管可以恪守自律，不作奸犯科，却仍然没有办法让巷子里的狗不对着自己乱叫。活在这个世上，谁人背后没人说？人可以恪守自律，却不能阻止别人对自己的议论。做得再好，都有人指责；说得再真，都有人不满。人情世态复杂多样，
不可能让所有人都满意。倘若为迎合别人而拼尽全力，自己则无法洒脱。不要太在意别人的看法。人活一世，不争不理不解释，只要身正就敢坦然面对，只要心正就能一生无愧。善游者溺，善骑者堕。淮南子·道训释义：善于游泳的人容易溺水，善于骑马的人容易摔下马而受损。因为自己的本事而有恃无恐的人，往往容易因为这个本事惹祸上身。所以不管在什么样的环境下，我们都应该小心谨慎，全力以赴。可以避免的错误坚决不出现，这是底线。同时保持一种空杯心态，因为总有状况在你意料之外，所以你需要其他技能傍身。芝兰生于深林，不以无人而不芳。孔子家语在恶是矣。芝兰扎根生长在森林的深处，但是它并不因为没人观赏就不散发自己迷人的芬芳。君子修道立德，不为穷困而改节。就算被人埋没又怎样？孤芳自赏也会大放异彩。耳不闻人之非，目不视人之短，口不言人之过。宋林波省心录释义：耳朵不去探听别人的是非过错，眼睛不去盯着别人的人长人短，嘴巴不议论别人的功过得失。人生在世，难免有犯错的时候，没有人十全十美。做人要大度，对待他人不应盯着别人的过失不放，多看别人的优点，你就会发现，越看别人就越顺眼，越可爱，相处就越来越和谐。古语云：用人之长，天下无不用之人；用人所短，天下无可用之人。你只有懂得欣赏别人的长处，才是成大事的人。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，别忘了关注才知道并点击小铃铛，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，祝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。道德九中，鲜于花里，虽雅不能离俗。菜根谭释义：在喝酒中悟出人生大道，在百花丛中也见得到仙人，即使高雅，也难免不能完全脱离凡俗。雅的东西并不能脱离产生它的环境，就像没有人天生就是高雅之士一样，雅的东西同样也是需要不断的磨练，就像金自矿出，欲从石生一样。成为一个道德深厚的高雅之士，更离不开磨练，应该逐渐发现本性中的良知，而使之光大。知生之必死，则保生之道不必过劳。菜根谭释义：既然知道有生就会有死，那么养生之道就不必过于用心良苦。淡定的人不在乎太多的身外之物，但看人生苦痛，淡泊名利，心态积极而平衡，有所求而有所不求，有所为而有所不为，不用刻意掩饰自己，不用势力逢迎他人，只是做一个简单真实的自己，不去人云亦云，免得自寻烦恼。人穷别说话，为杯莫劝人。古训经过时间锤炼，历代口口相传，自有其合理的地方。人穷别说话，乍一听以为是嫌贫爱富、拜高踩低的说辞，实则不然。这句话是说，处于劣势地位的人要谨言慎行。人微言轻，当自身实力不足，即使把大道理讲得天花乱坠，也没有太大的说服力，反倒会遭致别人的嘲笑。古人讲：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。做人要有自知之明，认清自己的位置以及与他人的关系。当处于人微言轻的阶段，就不要肆意发表自己的见解，容易招致他人的厌烦。不如谨言慎行，一方面让德高望重的人发言，谦虚学习；另一方面保持低调，少说话，多做事，把精力留着提升自己。以微修负重，人的能力是有限的，达则兼济天下，穷则独善其身，助人为乐，但也要量力而行。在自己能力范围的忙，可以帮就帮；超出自己能力范围的忙，千万别逞强去帮。好朋友阿鹏极爱面子，他前几年开了个小超市，生意不错，但却因为入不敷出，妻子闹着要和他分居。阿鹏凡是参加朋友聚会，被人哄几句就抢着买单，远亲近邻来店里买东西，凡说点好话都能讨个折扣。去年疫情，生意惨淡，房贷车贷样样都需要钱，早就入不敷出。
另一朋友找阿鹏想借钱买房子，他又私自挪款借了，气得妻子跟他大吵一架，带着孩子回娘家了。立威修负重，帮助别人也要量力而行。如果打肿脸充胖子，透支自己去帮别人过好他们的人生，自己的人生反而一塌糊涂。下水救人，前提是你会游泳，否则连自己也搭上。逞强帮忙，事情办不成，反而坏了别人的事。不如坦然承认自己的能力有限，不勉强自己，也不拖累别人。遭难莫寻亲，鲁迅在《呐喊》里写说，有谁从小康之家而陷入困顿的吗？我以为在这途中，大概可以看清世人的真面目。贫居闹市无人问，富在深山有远亲。有钱的时候，亲戚都来攀关系；没钱的时候去求助亲戚，得到的往往是白眼。《红楼梦》里的贾云打算送礼托人找工作，无奈囊中羞涩，就厚着脸皮去舅舅卜氏人家里借钱。怎料舅舅不肯借，还从头到脚地数落了贾云一顿。舅妈更过分，连给他煮一碗面吃都舍不得。贾云回到家时，邻居倪二又来耍横，有苦说不出。人情凉薄，身处低谷的人看得最清楚。在无助时肯伸出援手的人真的太少。遭难莫寻亲，不要以为稀薄的血缘关系会搭救自己，结果往往令人寒心。落难时尽量自行想办法摆脱困境，不要依赖自己的亲戚。黄渤曾在采访时提到，自己成名之后身边全是好人，每一张都是洋溢的笑脸。世事纷杂，人情冷暖，总能让我们看清一些人一些事，分辨出真情假意，去伪存真之后，才能更清醒地认识到哪份感情，哪些人更值得我们好好去珍惜。只有那些在自己处于低谷期仍旧不放弃自己的人，才是真正值得自己珍惜的人。猫鼠不同眠，虎鹿不同行。猫鼠不在一起睡觉，虎鹿不走在一起。道不同，不相为谋，不必刻意迎合三观不同的人。交友贵在价值观相融。想成为优秀的人，就要通过努力进入积极上进的圈子，受到的影响也会是正面的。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，人与人之间相处久了就会彼此影响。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，就要跟什么样的人在一起。世故是人生的必修课，知世故而不世故，明世俗而不受世俗浸染，才是真正的成熟。避开纷纷扰扰，在心灵里为自己建一座后花园，用超脱尘世的心态去体验那世俗世故之外的乐趣。瓜无滚圆，人无十全。瓜没有长得很圆的，人也没有十全十美的。宋代复古记兴里讲，黄金无足色，白璧有微瑕。求人不求备，切愿老君家。与其对人对事矫枉过正，追求完美无缺，不如换个角度放平心态，看到人和事物好的那一面，珍惜当下拥有的，才会知足常乐。险山不绝行路客，水深也有渡船人。华山再高，顶有过路。即使困难再大，总能找到解决的办法。不论山有多高，水有多险，总要有人去跋涉，去攀登。世间的路有深有浅，不怕走得磕磕绊绊，只怕下到裹足不前。若是无风鼓帆，那就奋力划桨；若是无人援手，干脆做自己的摆渡人。兴家犹如针挑土，败家好似浪淘沙。一个家庭的兴盛，需要经过几代人的勤恳积累，而衰败往往就在一念之间。老人常说，富不过三代，就是这个理儿。若要保家兴业，需谨记8个字：勤以致富，俭以养德。勤劳决定了一个家庭能否兴盛，节俭决定了一个家庭能否长久。懂得惜福，方能长久。鱼成于水，鸟成于风，草木成于石。鱼是凭借着水的力量才能游动，鸟是凭借风的力量才能飞翔，花草树木是凭借着季节的变化而生长。人的生存发展都要借助外界环境的力量，首先要寻找适合自己发展的广阔空间，天高任鸟飞，海阔凭鱼跃。其次要审时度势，顺势而为，好风凭借力，送我上青云。伏久者非必高，开先者亵渎早。伏藏甚久的事物，一旦显露出来，必定飞黄腾达。太早开发的事物，往往也会很快的结束。长久的潜伏，
将自身内涵历练得充实饱满，一旦表现出来，必定充沛淋漓，而能不飞则已，一飞冲天。生命之经验和宝藏的开掘也是如此，就像一坛酒一样，愈陈愈香，要让它在岁月中慢慢酝酿成熟，才会是一坛好酒。花看半开，酒饮微醉，此中大有佳趣。赏花要看它半开的时候，喝酒要饮到微醉的程度，这里面有很美妙的趣味。岁月年华如驹过隙，滚滚红尘，似梦如烟，花开花谢，草枯草荣。只有那半开的花，才是人生最美的微笑；只有那微醉的心，才能体味世间的美。上智者必不自智，下愚者必不自愚。最具智慧的人一定不会自以为有智慧，最愚笨的人也一定不会自以为愚笨。炫耀自己有学识的人未必真有学识，炫耀自己有才华的人未必有真才华，炫耀自己很聪明的人未必真的聪明。有才智而不炫耀，有突出成就而不自满，这才是自我修养的高尚境界。眼内有尘三界窄，心头无事一床宽，世事无常。只要守住真我，再怎么翻云覆雨也不会干扰到自己。若心里起了杂念生了欲望，即使给他全世界也会有诸多不满。若心无旁骛，即便只有一张床，也会觉得天高地远，随遇而安。家人说话耳旁风，外人说话金自惊。门前有马非为富，家中有人不算穷。一家养女百家求，一马不行百家忧。公鸡打架头对头，夫妻吵嘴不记仇。禾苗不认爹和娘，耕作到家多打粮。10朵菊花9朵黄，10个女儿9像娘。一根筷子容易折，10根筷子硬如铁。根深不怕风摇动，树正和愁影子斜。龙游浅水遭虾戏，虎落平阳被犬欺。老祖宗留下来的金句，句句在理。人恶人怕天不怕，人善人欺天不欺。穷在当道无人问，富在深山有远亲。人在好时莫得意，鲜花在宴有败时。有地不种仓库虚，有书不读子孙愚。小时不教成浑虫，长大不学成懒龙。长江有日思无日，莫把无时当有时。入门修问荣枯事，观看容颜便得知。一人说话全有理，两人说话见高低。一时强弱在于力，万古胜负在于理。自己做错不算数，别人做错打屁股。好铁要经3回炉，好书要经100回读。先叮庄子后戏驴，先撒窝子后钓鱼。弟兄不和邻里妻，将相不和邻国妻。上梁不正下梁歪，中梁不正倒下来。龙生龙，凤生凤，老鼠生来会打洞。灰里芝麻泥里豆，菜籽田里摸泥鳅。骑着骡子想骏马，官居宰相想王侯。枯木逢春犹在发，人无两度在少年。百事休来同船渡，千事休来共枕眠。一个巴掌拍不响，一人难唱独板腔。逢着瞎子不弹光，逢着赖子不弹窗。要吃辣子栽腊秧，要吃鲤鱼走长江。人心不足蛇吞象，贪心不足吃月亮。不怕吃饭捡大碗，就怕干活爱偷懒。撒网要撒迎风网，开船要开顶风船。受恩深处宜先退，得意浓时便可休。留得五湖明月在，不愁无处下金钩。1等2考3落空，1干2干3成功。人有恒心万事成，人无恒心万事崩。香花不一定好看，会说不一定能干。走路不怕上高山，撑船不怕过险滩。人前若爱争长短，人后必然说是非。今日有酒今朝醉，明天倒灶喝凉水。桃3杏4里5年，葡萄2年就换钱。秦岭山脉一条线，南吃大米北吃面。一举手登龙虎榜，10年申到凤凰池。10年窗下无人问，一举成名天下知。只有上不去的天，没有过不去的山。秀才饿死不卖书，壮士穷途不卖剑。男人好吃要背账，女人好吃要上当。一天省下1两粮，10年要用仓来装。一家之计在于和，一生之计在于勤。天冷不动之女手，
荒年不恶勤耕人，狐狸总要露尾巴，毒蛇总要吐舌头。好汉做事干到底，好马登城跑到头。人在福中不知福，船在水中不知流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一个鸡蛋吃不饱，一身臭名背到老。不怕虎狼当面坐，只怕人前两面刀。事务3堂莫人看，讲话3遍莫人听。为人不做亏心事，半夜敲门心不惊。关注我，我是才知道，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。